我只知道用来固定水龙头，台湾名字叫什么呢？它治好了我的富贵手。台湾的地图装上无患子，明年一整年在台湾大地上有备无患。今天又变天了，天气好冷哦，一夜的大风，无患子都被忽悠下来了。今天就捡回家，我做的无患子洗手液都用完了。朋友们留言说：“巧娘，你怎么还没有出洗碗精的影片？”今天我们就来做洗碗精的影片，先剪一点点，够用就好，先回家。这个工具叫什么名字？我不会讲，我只知道可以固定水龙头。这可不是奶奶教的哦，这是巧娘发明哦。这个螺丝可以固定，可以缩小。原来这么大，我缩小成这样大，要用来干什么呢？先看，用途可广泛了。先可以砸花生、砸桂圆、砸核桃、砸松子，都可以砸。但是今天我主要就是来砸无患子。如果不用这样的小工具来砸，无患子会崩得到处是。这可是巧娘的发明，没有一个人像我这样做。那这个灵感来自于哪里？我小时候，中国正好建铁路，我们每家每户要完成10公斤的砸石头，就是砸成小石头块。我爸就用块铁条圈成这样一个圈，这样石头就不会崩得到处是。那我在这里从哪里拿呢？我想想，我老公买这些东西，我找出一个来，哎，往里缩一下，用刚刚好，真是太棒了。有人问巧娘，是你想出来的吗？对，千真万确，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，就是我想出来的。都砸完了，很多的无患子，这些种子我没有舍得丢掉，看你们谁想要，可以留言，我给你们一些，放在你的钱包里，出门有备无患，花不完的钱。这些是比较绿的，先晒一下，砸不完那么多，先放一放，等下回要用再砸。刚才砸这一些，我没有先用清水洗，一般在砸之前用水洗一遍比较好，砸好了就不用再洗了。因为我今天要洗衣服，所以先洗一遍，洗下来的刚好洗衣服，泡沫很多。这个给你家的小朋友肯定喜欢玩，不用多，十几个小朋友就会玩一个上午，会搓的泡泡满满一瓶。这就是无患子的水，无患子煮下来的颜色就是这种咖啡色，不会像外边买的洗碗精那样白白的。直接把衣服泡下去，洗衣服洗得非常干净，我建议大家用来洗小朋友的衣服最安全。看这个盆里的泡泡还是没有消，这个锅有点小，我有大的锅，是铝锅，但是我不想用，我觉得环保的就用铁的就好。但是这个锅一下子煮不完，只能分两次，你看就是半锅了。这颗无患子的泡沫特别多，有一些无患子泡沫比较少。我加水的比例就是体积的1:1，锅里有一半的无患子水，我就加满，这样一泡泡沫马上就出来。盖上锅盖，先大火，然后关小火，这里千万千万不能离开，马上就开起来，会让你措手不及。你看还没说完就开起来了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关最小的火，开始慢慢的炖煮，要炖煮40分钟就差不多。就是在加热过程中，里面这些皂液都会煮下来，有种子也没关系，煮熟了种子会自然离开。这些把种子挑干净，只能先晒出来，一下子煮不了这么多，我不用盖一下子泡上。我本来想用大铝锅来煮，心想用铝锅煮是不良的示范。水和无患子的比例大家不要按有些人说的几比几，就是无患子一半再加上水一半就好。等一下煮好了之后，我会教你辨别怎么样才算煮得刚刚好，因为都是无患子，品种不同，泡沫不同，所以按几比几的比例，有的时候你煮出来的就会失败，没有泡沫不好用。这些今天不煮了，就拿到阳台上来晾干，下次就不要再洗了，直接用来煮就好。也可以抓一把洗衣服，你看看你看看，小火都要冒出来，所以我每次强调不要离开。刚才我又离开一下去阳台，熟了种子自然离开，所以种子剪不干净都没关系。这些种子是最好的给小朋友洗衣服的，
因为里面还是会产生泡沫，小朋友的衣服都奶香奶香的，都不用其他的，就这样抓上一把就是洗出泡沫来，而且越洗越多，这个动作很疗愈，我都喜欢给小朋友玩，放在一个盆里会坐那里一直玩一直玩，而且越抓泡沫越多。其实这个种子就是它的尾巴那里有一点点的可以产生泡沫的地方，在这个皮光光的都没有，可是就这一点点，这个泡沫就抓不完，所以无患子真是个宝贝。现在已经煮了40多分钟了，水也下去一点点，我们就来处理这个瓶子。我是用这个大口的玻璃瓶，我不会用塑胶瓶再装起来，既然要全天然，我就不要再沾到塑胶。加上这两勺，把这个大瓶子消毒一下，因为前面我已经用过一次了，这次继续用，再用热的消毒一下就好，滚一下周围再倒回去，再次烧开就可以装瓶了。再开大火烧开了就好了，烧开了这个颜色很浓，这就是无患子的颜色。如果你喜欢香香的，你可以到化妆品店买那个比较贵的香精，加上一点就是香香的。但是我觉得我是什么都不要加，我就是洗碗洗衣服，人造香精也不一定完全的安全。重点来了，前面我有说我会告诉你怎么样才算熬好了，大家看这块抹布，我乱摸一通，从锅里舀出一点点来放在上面，然后用手搓一下，看泡沫起的程度怎么样，如果不太起泡沫就可以再煮一下，这个肯定是会起泡沫，因为我用了很多很多的无患子，它只要这样起了泡沫，这就可以往外装了。重点看完了，这里注意了，如果你看到这里，你马上到置顶区去留言，有备无患红彩头，今天抽奖一名送无患子，送两颗红菜头。用勺子往外舀太慢了，所以舀在大碗里装比较快，这第一遍就装这么多，我会再煮第二遍，趁着还没有加水，我来告诉大家，这些无患子煮完了之后，这些壳要丢掉吗？ No， 一下不能丢掉，这可真的是宝贝，虽然我有很多很多，但是我一点都不浪费，用口罩装起来，用个干净的口罩就可以洗碗，而且产生泡沫非常好，口罩真是个好东西。接下来我们再煮第二遍，因为我这个锅太小，所以只能煮两遍，盖盖开火慢慢的来煮。新绑好的这个口罩要用来先洗碗洗盘子，这个口罩是我已经用了10多天了，用的久了我就换一个，换上这个红色的我就会用来洗这个水池，因为无患子的壳非常的有纤维，所以去灰能力都很强，我这个已经用很多天了。你看在我们厨房里这些地方大家都不愿意清理，而我这个我每天都这样清理，它都非常干净，一点污垢都没有，但是你用买来的洗碗精清理就清理的没有这么干净。你看这样洗出来很亮很亮的，这些都用了很多很多年了，就像新的一样，都是20多年的洗碗槽。我来到这个家里就是这个水池子，比我还早，看这样洗出来是不是很干净，嘎吱嘎吱，只要你洗干净了就会有这个响声，用完了用水冲洗一下污垢，下次可以继续再用，一直用到没有泡沫为止。你看我洗干净拖一拖有没有泡沫，还是有，所以挂在这里，虽然我有很多无患子，但是我也不浪费，还是不舍得丢掉。这个新的就先用来洗碗，洗上5、6天之后，那一个就丢掉，这个还是用来洗水池。当然这个新的泡沫会更多。有的人讨厌无患子的颜色，说老是有点这样咖啡色，不想买的洗碗精白白的泡沫。其实这就是自然，这就是天然。有个人这样留言，我在想说怎么有些人的讨厌的角度真的不一样，什么都讨厌，那这个颜色有什么可讨厌的，那多安全多卫生，我的富贵手跟了我很多年，我就换了用无患子来洗，彻底的干净了，再也没犯。你看洗得嘎吱嘎吱的响，用完了
用水冲一下就好，我都不舍得用力攥，因为刚装的里边泡沫很多，一攥就很浪费，就挂在这里就好了。就这样，水池子一冲，干干净净。一买来的洗碗巾好用100倍，洗完了碗要洗手，就这样油搓一下，手就干干净净的冲一下了，不用再去按瓶子按什么。所以我非常喜欢用口罩来这样用，太方便了。如果你抽到无患子，你用过肯定不再买洗碗巾了。接下来我告诉大家，我们没有防腐剂，要怎么防止无患子液变臭。如果不想放在冰箱里，就放上盐巴，盐巴是最天然的防腐剂。这个灵感也是巧娘发明，来自于奶奶。奶奶以前从船上下来的鱼有冰箱，加上盐，鱼就不会臭。同样的道理，无患子汁加了盐，用3到5个月没问题。看第二遍又煮的差不多了，这个时候会发现无患子有2层壳，一层是内壳，就是这个白白的，这个壳和外边的壳就包着这些泡沫。现在煮的2层壳都离开，就关火吧。无患子可以做香包，可以做香囊，那我在这里都没有，我就把我们的台湾地图切上一个小口，加上3到4颗无患子，就是我们台湾明年有备无患。我希望你给你的老公也这样做一个，挂在他的车钥匙上，开车出去安全，有备无患。看这才像个台湾地图的样子，两边鼓起来。厂商都没有向我学，装上3个无患子会更有很多人买。好了，赶快去抢答，有备无患红彩头。希望我们台湾大地永远有备无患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